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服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882集。我们今天给大家接着做起源系列的御天至尊。先前大家在网上看过老外的开箱影片，对它的评价都比较好，期待度也比较高。它的配色呢，比较接近于08动画里头的那种蓝色，那也跟电影里头那个老人的脸是完全不同的。这一次的御天至尊，如果你不跟我写他的名字，我可能根本就会以为他是另外一个人物啊。那他是有非常强大火力的角色，有两把尖炮、两把手枪，还有这个是盾牌，或者是这里能不能发出什么特殊攻击方式，不知道啊。预告片里头呢是没有看到展示了啊。那么这一款玩具呢，一样是。定价是1099台币，我真的觉得这实在是太贵了。它的小腿后面呢有巨大的空洞，尽管说呢，因为变形的需要呢，有一块零件可以稍微把它给盖住，但还是太大了啊！上臂的后面也有一些空洞。OK，体型呢也非常的娇小，实际上就是一个偏瘦弱的 Deluxe Class 的玩具啊，在这些。价格上呢，我不是很明白为什么起源系列的主线玩具你把价格定得这么高。我不知道你是不是有心想推广玩具，因为照理说应该卖玩具是优先于电影啊，电影是，为了给这个玩具做宣传用的啊。但是你这个配置我是无法理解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它的造型还是比较帅气啊。头部的话呢，有一张帅气的人脸，眼睛也是 MP10 的水蓝色，手臂上面有个肩炮可以拆下来，变形的时候可以不用将它拔下。在肩炮状态下呢，你要把它往两侧放、往前面放、往后面放啊，都可以的。手臂的话呢，360度的转动没有问题。那平举啊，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设计的一个开口，完全可以这样彻底的双枪侠打开。二头肌也可以转动，手肘弯90度，拳头不能够转，而且拳头做得非常的小。你看到这个比例啊，其实就才一半的感觉。手枪的话呢，也是像是压扁的一样啊，这个是明显的是有点偷工减料了。腰身啊可以转动的，脚前侧踢，侧踢的一个幅度是比较有所限制。你看到没有？这个地方的开口，其实这个开口其实并没有很大。那膝盖的话呢，大概是可以弯超过于90度，因为它有一个包腿的一个设计。脚踝呢接地有，但是极为的有限。不过我要说，虽然小，但是也够用了啊，跟很多人一样，够用了啊。那后面的话呢，翅膀这里这个地方要压紧一点。翅膀的话呢，它没有一个固定的一个位点，它靠的是这个地方斜45度角左右有一个稍微去卡位的一个虚位。的一个线位，你要完全把它打平，看上去呢会比较威武一点，但是呢，我觉得吧会妨碍移动，所以还是把它往后面推一下好了。胸口的话呢是一个 V 型，不过我只能说吧，因为它这个其实蛮平的啦，所以一种单薄的感觉，一个轻量级战士的感觉呢是比较强的。那么人形态呢似乎是聊了太多啊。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因为这个人形其实我觉得就没有什么特别好说的。我们来进入它的一个变形，背包给打开之后呢，在这个肚子的这一块部件这里把它给挑起来，挑起来之后呢，连个头整个收进去，这个部件的话再次压回来。再来的话呢，我们把这个胳膊的话呢，这里手臂后面的这个部件推出来，然后呢，你稍微转一个角度呢，你就会知道怎么掰了，这样子过来。记得这个推过来的时候，这个炮是朝外侧就可以了。然后呢，转动一下手臂的这个位置，这个就形成了半个飞机的一个头部。那这里也是一样的，把这个炮转到外侧，掉了无所谓。各位知道一下，它能够组合起来就行了。这里的话呢，手臂翻出来，转过来到这边。好，那这个时候的话呢，就两侧的做一个简单的合并。这里有一个咬合的一个位点，这里记得把它给扣上去。然后呢，这里中间这里也是一样，这边一样的把它给扣进去。两侧尖端的话呢，一样有一个组合的位点，把它给扣上。好，尽量啊。那这个炮给大家给安置上去。这个的话呢，就它的一个飞机的头部，暂时就是到这边。那腿的话呢，也是比较简单的，我们就是进行一个这样子，把后面这个部件翻出来，然后呢，直接的将小脚掌翻进去。这个地方的话呢，翅膀的话呢，我的建议吧，
这个时候呢把它给推到前方，这里也是一样推到前方，因为呢这个地方的这个收纳的话呢其实是有一点点限位的。好，就把它转进来，这边也是一样的，这里把它给推出去，这里，然后呢脚掌先进来，很紧啊，这个脚掌推得非常的紧，应该说这款玩具的下半身都比上半身要来得紧。好，到这边之后的话呢就是把这个地方蓝色的这个凸跟到这里做一个结合，两侧都有，中间这一带一样扣上啊，这里两侧都给扣上，最后的话就是把这个武器啊，不对，这个翅膀给翻过来。那在这个时候的话呢有一个东西呢要先扣上去，就是它的这个小手枪的部分呢先把它给扣到这个的下方，将它给扣上去，而且呢它是有一个稍稍有一个小小的角度的一个限制了啊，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是有个缺口的，那就把它给扣进来。那后面这个地方看到没有，有蓝色的凸，对不对，对那个土黄色的这个凹槽记得把它给扣进去，这里也是一样的，把它给压进去。好的，那最后就是把这个这个飞机的头啊没有扣得很好，把它给压好一点。那最后的话呢就是把这个原本的人物的盾牌给扣到这个飞机的后方，按照合会跟说明书的一个变法的话呢它是扣在后面这里。那这个飞机的这个头的话呢这里下方这边还有一个卡扣，记得这里要把它给扣上啊。这个飞机的这个头的话呢我觉得密合度真的是要稍微练习一下。那我们现在就来欣赏一下这一台赛博坦战斗机的一个形态，这个很像我们以前红白机游戏或者是我们那个年代那种大型电玩射击游戏的那种主角机的感觉啊。它的炮台非常的多啊，前面一共有1、2、3、4、5、6管的一个炮台，下面的话呢没有起落架啊，这个比较可惜。底盘的话呢其实吧你其实也没有错，这是机械的腿啦，但是其实没有那么明显，而且我觉得它这两个金色的这个大圆环在下方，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看的一个加分点，虽然说从在底盘好像没有什么很重要的。那飞机的一个翅膀呢是这样子一个倒钩过来的，非常有侵略性的一个造型，那整体来说的一个紧实度啊什么的一体性算是做得非常的好。飞机的尾巴没有特别多的刻画，就是一些暴露的零件。那由于呢也还没有看过它的电影，所以说它的一个造型的话呢我就只能够单纯的从合会上面来做一个对比，感觉合会上看上去的话它这个飞机头的配色好像不太对是吧，它是一个蓝色，而且是向前面再延伸，可能要再更长一些些，而且它的底部看上去似乎有一个往下延伸出来的一个发射的一个武器装置，这在玩具上面呢却也都全部都没有看见啊。所以说就这个还原度来说，包括它的一个后面的这个尾翼吧，它上方是一个像金字塔一样尖起来的部分，在玩具上面呢也是没有啊。所以说除了配色之外，其实它我只能说其实这个相似度来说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限啊，很有限很有限。好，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大家呢分享这一款来自于变形金刚起源至尊变形组的御天至尊。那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我们下集再见，拜拜。